報告上面有寫了，老師真的被戳屁股，而且被戳中肛門，但是老師也不能做出傷害同學的行為。可是這是我的反射動作呢，所以我如果說今天有學生拿刀子砍我，或者做任何東西的時候，我不可以有任何的保護自己的動作，我不可以有任何的反射動作。我如果有任何的反射动作，我今天傷害一下学生，我就要吃上官司，我就要被處分。甚至在高雄的另外一個例子就是林靜茹老師，我都很難想象說，老師到最後就要被五花大綁送到精神病院，真的是很悲慘的案例。一個全國知名的優秀老師，他的性平原因是有人講說某某人的身材很好，對，他按個讚，對，按個讚之後就有性平，對，就有性騷擾的問題，對。那學校當然知道這是小事啊，小事把它做大，凍結他的調動。我好不容易沒有薪水，忍辱求生，我要調校的時候，學校還把它阻斷。我已經留職停不在學校了哦。3天2頭叫我開考績會、開性平會議、開教評會。林靜茹老師他每做一個案件都是要找律師協助。對，我們已經花了20幾萬協助他，他被折磨了18個月。一個好老師被送進凱旋精神病院，限制行動、限制通訊；一個好老師被關在裡面，情何以堪？台灣的政治人物很喜歡講一句話：窮不能窮教育，苦不能苦孩子。也就代表台灣的政治人物好像我非常在乎教育，我非常在乎我小孩的未來。甚至我們看到賴清德總統還說，現在未來0到18歲我們要幹嘛？每個月要給你5000塊，等於說我們對於下一代我們的未來我們非常的重視。但是如果你看到最近一些報道，你根本覺得根本匪夷所思。我們現在的基層教育的士氣居然如此的低迷。現在我們的老師居然承受了一種你根本無法想象的那個壓力。你可以想象說，有一個老師他在寫黑板的時候，那在寫黑板有一個學生對他做了一個非常不禮貌的動作，而且是一個非常侵犯身體的動作，而這個老師只撥了他一下，而這個撥的動作竟然就管教過當，而這個老師竟然要處分。你根本很難想象說，一個風評很好的老師，而且被列為是名師的老師，結果呢，因為跟校長有糾紛，或者是因為跟體制裡面產生了一個衝突，而產生衝突了以後，居然被千刀萬里追。不但是他要被送到精神病院，現在他已經受不了，他說好，我認輸了，我投降了，我現在留職停薪，我不領錢，可以吧？沒有想到這個體制還是不放過他，而這個體制，就算你是已經留職停薪，就算你不領薪水，我照樣3餐問候你。1個禮拜3次，每次1個小時以上，你必須要到學校報到。然後呢，你如果不報到的話，我就要罰1萬以上5萬以下。我對你的精神的折磨還不會停休。甚至有人老是說，我今天只在教育，等於在聯絡物資上多填了一個字，你的數學是不是做得不夠？沒有想到這個也會被所謂的被家長投訴。過去我們常常注意到的是說不適任老師的問題，為了不解決不適任老師的問題，所以搞了一個叫做校事會議，而這個校事會議發展到最後，沒有想到現在變成了一個基層老師最可怕的夢魘。你只要想一下，如果我們的基層老師的士氣這麼的低落，我們的基層的教師沒有人願意擔當，那我們的基層教育到該怎麼執行？而如果我們的基層教育非常敗壞的話，那對我們的下一代，那會一個多麼可怕的事情。好，我們今天邀請了2位來跟我們好好的來討論這件事情。第一個是在教育問題上面非常有研究的立法委員葉元之，元之你好。寶傑哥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好，第二位是全國教育產業總工會的專員劉亞平劉老師。寶傑哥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元之，其實你最近的質詢，我就非常認真的看，因為我就覺得說匪夷所思，怎麼可能發生這事？而且你講的東西也的確的得到了證實。比如說校事會議，本來是要解決不適任老師的。結果不適任老師的問題其實沒有解決，但是你對於適任老師、對於好的老師、優良的老師，卻造成了一個非常恐怖的壓力，而這個壓力現在已經非常清楚的產生了所謂的劣幣驅逐良幣的問題。你在質詢過程裡面提到一個例子，把我嚇死了。在宜蘭有一個老師，一個女老師，她在寫黑板，寫黑板的時候有一個小孩子非常的頑劣，然後呢去做了一個非常不禮貌而且是侵犯身體的一個動作，那個老師當然反擊嘛，我就撥了他一下。就那個老師被處分了。對，這個案例真的非常誇張啊。那其實，在網絡上也有引起討論。那最主要就是，老師在寫黑板的時候，有學生
其實後來有被進入校事報告、校事會議報告都寫得很清楚哦，就是說在調查的時候，說學生都有發現說那一個用手指去戳那個老師肛門的那個學生，有揪大家一起戳，然後对，揪大家不是要自己戳，對，他還揪大家一起戳，去戳老師，对，然後有戳中屁股，還戳到肛門。好，那老師背後被突襲一定很緊張。那個老師是個女老師，其實後來我發現其實是男老師。男老師，對，他是一個男老師。但是任何不管是男女老師，他的肛門被捅一下，一定很害怕嘛，因為緊張一下，然後就去大概推了那個學生，學生可能有撞到啦，然後可能有點淤青，然後後來這個老師就被家長投訴，就一直投訴，後來所以這個老師就進入到校事會議。那我們一般人，所以你的家長、你的小孩做了這樣的事情，你不但不覺得說我就要好好管教我的小孩子，要跟他好好的告訴說以後不可以做這件事情，他反而這個家長去投訴這個老師，對，而且那個家長的態度對老師也非常不禮貌，因為他們後來有一些爭吵嘛，家長還直接跟老師說戳肛門又怎樣？對，直接說戳肛門又怎樣？這個太惡劣了吧？對，然後老師比較心寒，就是說周邊的行政人員也有聽到家長這樣的態度。可是行政人員的眼神是很冷漠，好像也沒有想要幫老師講話的樣子。對，所以老師当然就非常的心灰意冷嘛。对，所以這個事情在網絡上有傳出來，那個老師後來也跟我聯絡了，所以我大概知道一些細節。那其實校事會議濫訴，還有對老師的不尊重，就是造成現在越來越沒有人想當老師的一個很主要的原因。對，因為之前那個台師大學生會有做過調查，他是針對那些有做教甄的教育訓練的那些學生，之後要考教師證的那些學生做調查。他們說，大概近50%的學生，即便是受完那個教師的訓練，他也沒有想要當老師。對，那有3個主要原因。第一個最主要原因就是怕被濫訴，大概80%的人怕被濫訴，就是校事會。所以濫訴已經非常可怕了，濫訴現在超可怕，已經變成大家的夢魘了。因為我跟你講個數據啦，就是之前有一年啊，大概2024那一年，大概1000多件的校事會議的成案1000多件，最後調查結果只有20幾個不適任老師。對，換言之只有2.多%，都不到3%。對，然後但是問題是，一堆老師就莫名其妙就被送去校事會議調查，但校事會議大概要調查大概2到4個月，有的時候還更久。而且校事會議最不合理的地方是，它是有罪推定，就是說呢，今天只要以前學生只要家長看這老師不順眼，老師好兇，或者是老師，比如說我舉一個案例哈，這也是某一個家長跟我反映的，他們班上有個好老師，那最近被投訴，原因什麼呢？原因就是他請了5個學生喝飲料，他為什麼請喝飲料？因為那5個學生進步比較多，他鼓勵他們。對，然後有第6個學生成績不錯，沒有被請到喝飲料，就來投訴老師啊。老師說你成績很好，我可以用別的方式來鼓勵你，可是我是鼓勵他們有進步啊，給他們有個動機啊，給他們勉勵啊。那小孩就覺得我被霸凌，他覺得被霸凌，家長就不爽，就去投訴老師啊。老師就這個對老師一個很大的傷害。對，老師覺得我很有熱忱啊，我是出於善意，我希望大家都進步。結果我請學生喝飲料，結果我被濫訴，然後結果呢進到教事會調查。那調查就是老師要去證明說，我真的沒有霸凌那個學生，我是真的是出於一個善意。對，那老師心灰意冷，老師準備要留職停薪。所以其他的家長就很緊張，那如果這個好老師就這樣子，因為濫訴關係離開這個班級，那我的小孩怎麼辦？其實這個狀況是非常非常非常多。那剛剛講有罪推定就是一個很主要一個調查的大家不能接受的點。一般是說有什麼證據，什麼老師都很壞，然後現在沒有，現在就是老師莫名其妙被送去調查，老師要證明我真的沒有。對，好，然後結果呢？這個當初什麼人本基金會這些在推這些東西的。人本基金會的執行長受訪的時候，他說，老師你被調查完最後沒事，你也不要去影響你去跟老師那個親師的關係，你不要影響你跟家長關係。但是問題是，每個老師被調查都剝3層皮啊！對，他找很多資料去證明我沒有這樣。如果你這樣講的話，那你講警察隨便的濫訴，或者警察隨便的亂抓人，反正我把你抓來，我把你詢問完後我把你放回去。那警察亂抓人、亂詢問完以後你沒事，證明你沒罪，那你也沒事啊。對啊。那你們吵什麼吵？他大概就是這個意思，就是雲淡風輕嘛，對不對？就去證明你的清白啊，所以你也不要覺得要對家長或者是學生有什麼怨言，不要啊。問題是這個過程，第一個，老師要花很多時間、很多心力。這把刀是你人本自己搞出來的，這個制度是你人本搞出來的，這個爛攤子是你人本弄的。就爛攤子弄完以後，你說雲淡風輕，這跟我沒有關係，也沒有那麼嚴重。這個是人話嗎？人本他也有出來講了哈，他說其實當初就是要有一個第三方機制，就是說以前怎麼處理不適任老師。我先講，如果有老師不適任，
霸凌或欺負學生或怎麼樣，該怎麼樣就怎麼樣，當然該怎樣就怎樣。不是老師當然要處理，一定要處理啊！兒童的保護、小朋友保護也很重要。那以前是因為是都送校評會或教評會，对，那教評會的組成就是學校老師，對。那有時候可能有一個不適任老師，他被送去校評會，那大家都同事，就不好意思處理他，就放水。不過原則我自己這樣講，你剛剛講的宜蘭那個東西是說，你如果一般正常的人，那我看到這個事情就是，你既然有小朋友，而且你不但自己要去做那些動作，你還找揪別的小孩朋友做那個動作，而且我看到那個裡面的報告內容是，其他小朋友有作證哦，他的確做了這個動作，而且是非常惡意的、非常刻意的。那這個事情，如果我一般人來看說啊，那這個老師沒事啊，你對，可是老師被處分了，老師被處分。我记得為什麼要討論這個題目是？我是老師，我寫黑板，結果我被惡搞，我今天做了一個反射的動作，我竟然被警告，他是被處什麼分？他就好像被記警告還是什麼？被記警告，被記還是申誡？那個報告上面有寫了，他說榮獲就老師真的被戳屁股，而且被戳中肛門，但是老師也不能做出傷害同學的行為。他的報告是這樣寫。可是這是我的反射動作呢？對啊。对啊，所以我如果說今天有學生拿刀子砍我，或者做任何東西的時候，我不可以有任何的保護自己的動作，我不可以有任何的反射動作。我如果有任何的反射動作，我今天傷害一下学生，我就要吃上官司，我就要被處分。現在就是這樣，所以那標準到底在哪裡？標準、我覺得不可思議的關鍵就在這裡，因為這件事情非常的清楚。那這件事情你可以口頭警告，我都覺得已經非常嚴重了。他甚至是明文上面這個進行懲戒的。就是應該綁着手啦，給人家弄啦。我覺得這種事情應該是要叫小朋友跟老師道歉。對啊，如果是我的話，我會覺得他有要求小孩跟老師道歉嗎？當然有啊，老師就是這樣覺得，老師就覺得說，我說學校有要求這個，老師覺得學校沒有保護他。就是說，剛剛我講了嘛，就是當家長去嗆那個老師說被戳中肛門又怎樣？對，理論上旁邊學校應該就要說，家長你不能這樣啊，你小朋友做出這樣的行為，你也要教他或什麼之類。今天會戳老師，搞不好以後戳別的啊，就是應該是要去教育這個小朋友，把家庭教育引進來。可是當家長嗆老師的時候，旁邊的行政人員也沒有幫忙講話。對，那這個學生永遠都不懂尊重人。所以現在為什麼老師有時候有點心寒，或者是心灰意冷？因為現在特別是有很多國小學生很不尊重老師。我最近也有收到一個老師跟我投訴，他就說學生直接罵他說：“老師你這個廢物。”他直接說：“你這廢物，你講的東西都很爛。”就直接嗆老師。老師很生氣啊，他想說：“我來這邊教書，小學生什麼時候也可以變成這樣？”後來去看身心科，然後看了身心科，老師看身心科，因為很生氣，然後後來去跟學校反映，學校好像有的學校就很怕家長，就好像很怕家長一直投訴，很怕家長去用一些什麼勢力，所以反過來都會去，就是不會站在老師這一邊，反正就叫老師吞下去，老師吞下去，大事化小，小事化無，這些所有事情就沒有發生，他就沒有，然後所以出現很多，也有人跟我講，就是老師被打，有老師被打，然後我就說，他就問我說可以提告嗎？我說你當然可以提告，他說可是我提告的話。那校長會怎麼看我？行政員會不會怎麼看我？會不會覺得我惹麻煩？所以很多人其實就選擇算了。好，那劉老師，我們會看這個案例是，我覺得有兩個事情讓我覺得非常 shock。一個是宜蘭的這個學，這已經這麼清楚了，這個所謂學生都已經作證了，是這個學生主動的去這個所謂的侵犯老師，而且做了一個非常不雅的動作，老師做了一個反應動作，竟然在校事會議裡面，剛剛講那校事會議非常可怕，一個禮拜有3天。要搞好幾個月，然後呢，不斷的開會，我還不能不去。如果不去的話，就是1萬以上、5萬以下。然後呢，不斷的這樣子，這個報告不斷，而且我還不斷寫報告，搞得我身心俱疲。然後最後我還要去負這個責任，我還去被懲罰。我覺得這個學校現在變成怎麼樣？老師有這麼弱勢嗎？有這麼孤立無援嗎？甚至在高雄的另外一個例子就是林靜茹老師，我都很難想象說，老師到最後就要被五花大綁送到精神病院。這個案例真的是很悲慘的案例，因為林靜茹大家知道是全國知名的老師，一個全國知名的優秀老師，竟然最後的下場是被市長綁進去精神病院，大家嚇死了。在林靜茹老師的案例，我們處理了幾乎長達18個月，教育局、市政府就縱容。這個老師的起因是他的一個學生家長跟他說他孩子被霸凌，他就通報霸凌。霸凌之後，對不對啊？霸凌的行為人的父親
這個被霸凌的原諒霸凌的人，結果這個霸凌的人反過來檢舉被霸凌的性平案件，然後就開始無止境的控訴，他被家長檢舉體罰、霸凌、不當管教都不成立，家長去。你說林靜茹老師後來這個霸凌人的人，別人被霸凌已經原諒我了。結果呢，我去控訴他，還去告老師。對，因為是林靜茹把這個案子提報上去的。對，所以這個霸凌人的家長，他就把所有的矛頭針對林靜茹老師。對，然後學校跟這個家長結合，然後他去地檢署告老師也不成立，不成立之後，校長找了3個人，就寫一個報告說他親師溝通不良。這個林靜茹沒有看到報告，就被送進去輔導期3個月。他說等輔導完再說。我在服刑了，我竟然沒有看到我的判決書，我連做什麼事都不知道。那這樣子被弄了3個月，那學校又找一些家長又來檢舉他，又申誡。那申誡之後，他被輔導，在學校裡面還遭受行政聯合的勢力，還有網絡上霸凌他。然後後來他受不了了，我們也勸他說。黃秋議員跟我們都勸他說，不然你留職停薪，這個地方不能待了，這個校園真的是沒有人性，我們不要待了。他就留職停薪，沒有薪水哦，這留職停薪。他說我不在學校總沒事了，不是嗎？這個他總要調動的時候，他好不容易等到調動的時候，對不對？又有人結合學校檢舉他性騷是因為有人在他的臉書上面講說某某人的女兒身材很好，他按個讚，這樣被檢舉性平，學校說要開性平會議停聘他，然後因為性平會議凍結他調動。我跟教育講說這太誇張了，教育局說就是凍結調動，一進性平就凍結調動。他調動的時候當場他的性平原因是有人講說某某人的身材很好，對，他按個讚，對，按個讚之後就有性平，對，就有性騷擾的問題，對。那學校當然知道這是小事啊，小事把它做大，凍結他的調動。我好不容易沒有薪水，忍辱求生，我要調校的時候，學校還把它阻斷，這等於是我被家暴，我已經要逃出這個家庭，說不行，抓回來繼續打，繼續家暴，打到死為止。那這個東西他進來之後，對，我已經留職停薪不在學校了哦。3天2頭叫我開考績會、開性平會議、開教評會。林靜茹老師他每做一個案件都是要找律師協助。對，我們已經花了20幾萬協助他，每個案件協助他，他被折磨了18個月。你跟他講說，我現在是留職停薪，我已經不領薪水了。對，我沒有領薪水的狀況下，我每個月還要3次以上的去剛剛講的那些所謂的性平報告、校事會議所有的東西。然後呢，我為了這個東西，我已經沒有薪水了，我要請律師，還花20幾萬。對，他花了很多，因為每個案件都要請律師，因為請律師是這樣子，因為這個校事會很簡單，檢警調法官都是校長，我要整你。我找人收集證據檢舉你，我找人調查你，我找人寫報告，然後送到我這邊，我的考績會、教評會懲處你。這個折磨18個月永無止境。那後來，可是我很好奇是林靜茹到底是跟這個學校有什麼樣的深仇大恨？沒有，不是你做我叫外面的人，我很難相信說學校跟你有什麼深仇大恨？學校要動用這麼多的關係來整你？對，有可能嗎？他是全國知名的名師，他後來15年來默默的耕耘，得到因為翻轉再得到家的肯定，被邀請去演講，學校也是刁難他的假，然後家長都知道他是名師，他這樣子好老師這樣檢舉他，家長看不下去。那整個岡山國小鬧到這些老師哦，60幾老師2/3逃亡啊，學生逃亡啊，這個學校減2班啊，這個縱容這樣子一個制度。對，你說因為林靜茹的案子，對啊，然後這個學校的老師有2/3要離開，然後呢，這個學校因為學生跑掉，居然為了這樣子到底是少子化減2班，還是因為這個事情減2班？岡山區每個學校都沒減班，就他們學校減2班。這個校長再把這校園搞成像東廠一樣，老師這樣被惡整，永無生日。他被霸凌了18個月，我們現在還沒有拿到正式的處分，可以進入外面的訴願或行政訴訟。對，現在問題在這邊。所以他這樣忍耐那麼久了，那後來
他想說，那我就算了吧。算了之後，对不對？因為我們高雄嚴老師的事件，我都請他說不要再惹學校了。對。然後他也忍耐了。嚴老師他有心情有感而發。6月6號，嚴老師公祭，陳其邁叫人6月4號把他送進精神病院。凱旋這邊一個好老師被送進凱旋精神病院，限制行動，限制通訊。我叫他去看他。對。一個好老師被關在裡面，情何以堪？可是他會不會真的有那種所謂的這種不好的想法，所以要做一些預防的動作呢？其實就算有，也有一些鑑定，也有一些意願啊。你要有意願，應該是有意願，我同意那就送嘛。不同意，你應該有一些程序章啊，不能夠政府說你有神經病就被關進凱旋醫院啊。這是什麼時代啊？臉書上有人說他還有警察去他家騙他開門。開門之後，一個老師在這種處境，面對2個警察、2個消防員、2個衛生局人員，6個人就在那邊，我們就是要把你送進去，請你配合我們，我們不然不能跟上面交代，一定要送進去。我坦白講，他在面對到處境的時候，也沒有通知說你可以通知家人，你可以通知律師啊。對。被送進去之後，他寫的是他整個被送進的過程，衛生局說你最後同意了啊。拜託，警總的時候，每個犯人最後都押供啊，槍斃你啊，你有畫押啊，對不對？問題你刑求呢？我們現在控告的是整個過程違反人權，沒有人性。他衛生局說你同意了，更誇張是衛生局後面為了撇清戶主，把他的病歷公諸於世，說他有燒炭過，說他怎樣子。一個政府機關可以這樣侵犯人權嗎？對，我的病歷不可以公布啊。他公開了啊，對啊，病歷是不可以公開的，這是法律規定的。一個老師在學校遭受行政的霸凌，遭受網絡的霸凌，然後還要遭受政府這樣的對待，這是台灣嗎？所以這事情為什麼引起大家這種憤慨？對，沒有人性啦，為了政治考量，可以把一個好老師折磨的。這個校長是因為政治力的介入才送到岡山國小，他在岡山國小辦學這麼差，我們跟教育局一再反映，他就是縱容他，因為後面有政治力。一個校長有政治力就可以來踐踏一個老師嗎？不是，我在想象說，一個老師，如果你今天進到這樣子被五花大綁或者被強制送到監裡面，那個對他的心理的造成的壓力跟傷害有多可怕？很可怕。你不要說他了，我都覺得嚇死了。是啊，所以。我跟你講，很多老師都是這樣子。我也講一個案例，我們高雄一個案例，一個老師可以退休，他是因為以前比較嚴格老師，以前嚴格老師會用話來教學生不要做這個，不然會怎樣？比如說窗簾的繩不要拉，萬一遮到脖子怎麼樣？這些家長組一個群組，每天叫孩子拿錄音筆錄老師的聲音，錄老師的講話，回去做他作業，然後疼老師哪些話這樣子，就經過了1-2個月。去199檢舉，現在學生去看心理醫師，每個都說是因為老師的關係。對，這個老師坦白講實在話，學校本來要記他申誡，不行。人本開一次記者會，教育局還發新聞稿痛罵學校，然後家長到學校舉牌。對，這個老師後來學校想說不然記過也不行，後來停聘也不行，被逼着解聘他。我後來協助他的時候打電話給他，他女兒接到了電話說：“我媽媽不能接電話，為什麼？她住凱旋醫精神病院，一個老師要退休被折磨到凱旋精神病院裡面，那個報告也沒有怎麼樣。很多現在問題是政治力介入，學校送上去退回，送上去退回，就是要懲處到上面滿意。”才能夠放手。不是上面是誰？上面是市政府啊。為什麼要這樣幹他？教育局還打電話去罵校長白痴，那校長憤而要辭職，辭職後來被慰留。那這老師現在被解聘了，他可以領退休金，可以被解聘了，他現在怎麼辦？只好進入漫長的訴訟，對，訴願、行政訴訟。那一個老師這樣很容易就被整了，報告怎麼寫就死了。我這樣講知道嗎？很多慘案都是這樣發生。對，我那天去處理一個學校案例，一個情緒障礙孩子拿椅子砸學生、砸老師，老師都去驗傷了，結果他砸到後面，他要去撞玻璃，那老師沒有辦法啊，他撞了還得了，去把他抱住，那個學生壓制他，摳他的指甲，摳他的肉，摳到他都受傷了，結果家長來，第一個
帶學生去驗傷，提告老師。現在的問題在這邊。現在我講一下，我們說要處理不適任教師，但是不適任家長誰來管？一個孩子的遺傳來自母，環境來自父母，他的家庭教育功能完全崩盤失敗的時候，來以前是學校教育來處理，現在學校教育來處理的時候都對，家長只要不高興就來告老師，那怎麼辦？那現在這些怪獸家長無法可管，檢舉你就是檢舉，然後檢舉你還不停。那老師就要被這樣子弄，那現在問題在這邊。但老師，現在這些，但人們講說啊，沒有關係，你經過這個過程裡面，那最後還你清白，你就沒事啦。人本的主張動搖國本，我要講，教育是國家根本，人本把台灣的教育搞到整個崩解，有這麼嚴重嗎？有，現在問題在這邊。現在這些小孩子可能有情緒上的障礙或者行為的偏差，現在要普特融合，明明到特教班、特殊學校安置學生，家長不要就安置在普通班。一個孩子在教室裡面就是吵，情緒失控就吵，吵到全班老師沒有辦法上課，學生沒有聽課，但是為了配合他啊，人權啊，怎麼辦？他已經影響到別人啊。那這些情緒障礙孩子在學校打人，打遍天下無敵手，怎麼動他？怎麼動他？現在坦白講，我們高雄一個案例，一個學生找老師理論，到宿舍找老師理論哦，拿機車大手打爆老師眼球，假先，那個老師掉水晶體要躺半年，後來家長也不會道歉啊，也不會賠償啊，後來到地檢署。那個學生是多大的學生？國中啊。國中學生。對啊，國中啊，打爆了眼球啊！老師提告之後，對不對？他沒有賠償啊，沒有賠償就起訴啊，5萬啊。然後後來到地方法院啊，判刑了啊，帶回管教啊，帶回管教，他不高興就上訴啊，保護管束。學生打爆一個老師眼球就這樣子。那這些學生哦，有些學生小學的時候已經形成大概是幫派的概念。他這些小學生哦，欺負學生。嗆老師，我一個陳教授跟我說，一個學生跟他嗆說：“你可以記有功，你怎麼記都沒關係，我就是肄業，我照樣可以讀書，但是你不能動我一根汗毛。”他跟生教組長這樣嗆，他根本不怕被記過了啊，不怕被記過啊！現在不能退學，現在不能退學啊！那現在搞到我好的孩子，我在講，我如果好人在社會上遭受壞人，還有警察去制裁他。那一個學生在學校裡面欺負其他的同學、上的同學，誰來處理？輔導再輔導，你越輔導我越打，沒有辦法處理，沒有辦法處理。連我們副議長的孩子在學校被霸凌，要轉學轉不中啊，學校也不能轉班啊，你就離開啊。所以這些善良的無辜的孩子在教室裡面被欺凌，誰來管？誰來制止？好，那葉元之，剛才講的這個不是說只有高雄，雙北現在也這樣。我們看到台北市有一個所謂的小6的學生，他說他的個子其實很高，小6好像就長到170公分，每天拿個美工刀，然後去捅學生，那已經舉報了很多次，弄了半天沒事，沒有人可以處理他，更不用講新北那個乾哥哥跟乾妹妹，剛剛講那已經惡劣到什麼程度，做了這麼多事情也被記過了很多次，所以在這校園裡面現在是無法可管，沒有辦法管，就是說碰到這種頑劣的學生，就像那個人，我知道最後他最後殺了人了，鬧大了，這個社會才會介入，才有辦法管。如果你在你不殺人之前，我覺得你可以為所欲為耶。真的，因為像以前我們讀書的時候，那時候就是3個大過就退學嘛，不然是留校察看嘛，所以校規大家其實還是蠻害怕，能不被記就不要被記。但是現在是記10個大過、20個大過也不會怎麼樣啊，他還是留在原來學校啊。有的學生甚至還把記過當成勳章啊，來比較啊，我10個你15個，他20個，根本不會怎麼樣啊，完全不害怕，完全不會怎麼樣。那他能不能轉學呢？除非他自己願意轉學，但是問題是，他轉了學又變成另外一個學校的問題。如果你喜歡今天的內容，歡迎你抖內商品，用一杯咖啡、一杯好茶的心意，支持團隊製作更好的精彩內容。而你的超級留言，我都會認真看的。就像那個剛剛寶傑哥講，土城那個國三割喉案那個殺人的那個學生，他本來就是別的學校轉過來的啊。對，他就別的學校轉過來的啊，所以就造成這個學校的問題啊。那現在很多家長，只要一個學校有一個這樣的學生，大家都人心惶惶啊。那這個學生怎麼樣才能夠離開呢？
就是像郭三生割喉案那個乾哥，他殺人了，所以他被關了。所以現在就出現一個非常荒謬的狀況。對，那個剛剛講那個大安區那個國小學生，其實他在學校大家不害怕嗎？他都帶刀上課。對呀，哪一個家長不會擔心說我的小朋友會不會哪一天不小心惹到他，就被他劃了一刀？而且他根本不怕。那學校面對他怎麼辦呢？就是通報校安，通報校安。那校安能幹嘛呢？校安可能就把他帶到輔導室，給他輔導一下，但他也不會聽啊，就繼續留在學校，變成一個不定時炸彈。對，那其實大家可以看到新聞裡面就也很常出現，除了剛剛講的割喉案之外，前一段時間不是也有另外一個國中一個女學生趴在那邊，還跪在那邊，被人家拿鋁棒敲頭嗎？啊，有這個東西。對，他敲到那個都鏘的，都聲音都出來了。然後那個力道哈，只要一不小心，搞不好他腦震盪，甚至人都會過去，都有可能啊。我其實質詢過卓榮泰這個問題，我說現在校園的狀況已經失序了，校園安全怎麼辦？卓榮泰跟我講說，他說就加強輔導。我說輔導就是沒有用，現在的輔導就是沒有用。然後第二個，卓院長跟我講說，那老師跟行政人員要去處理。我說老師跟行政人員要怎麼處理？這些背後可能都有乾哥啊，可能都有乾姐啊。以前有一個老師跟我講，他說他們以前他已經離開那個學校，他說以前他們學校老師不敢走正門下班，為什麼呢？因為走正門他們都側門下班，因為正門呢有時候那些乾哥乾姐要來接他的小弟小妹，那如果老師剛好在正門被那些乾哥乾姐堵到的話，他們會把老師叫去訓話。這些老師都是會被訓話，對，老師會被那些乾哥乾姐說你不要找我的哪個弟弟妹妹的麻煩。那個老師跟我講，所以老師都走側門離開，就不要去跟那些乾哥乾姐遇到。假的，真的。那問題是那為什麼？老左一大位，他這個是真的嗎？真的啊，現在師道淪喪到這種程度，現在幫派的吸收從國中就開始吸收啊，有時候下到國小啊，有些還有什麼8+9的啊。可是會搞到我們講師道淪喪也沒有到這種程度吧？以前你碰到訓育組長、訓導主任，你還是會緊張一下吧？基本上沒人在驚啊。現在訓導主任最容易出問題啊！現在問題是身教組長沒有。現在問題是老師是3不管啦，法律限制不能管啦，家長濫訴不敢管啦，為了活命不願管啦，誰管誰倒霉。現在是不是啊？現在是不是老師現在是怕學生怕要死，現在是老師只要我發現很多案例啊，像那個台南大成國中的案例啊，他只是跟他講一句話，成績怎樣子而已。我跟你講，你就算安樂的話，他不高興之後就啟動濫訴。對，他被檢舉了40件。對啊，台南那個是什麼？你說我做了，老師做了什麼事情被檢舉？他是說你的數學練習比較少，是不是多練習？我好意勸你好好的練習，我是善意的啊。所以說老師在家庭聯絡簿上面寫說你的數學練習是不是不夠？對，就被家長投訴。家長投訴他40件，他被調查了4個月。這個學校有幾個老師都來找我聯繫過。因為台南那個校長沒有擔當，教育局就是要懲處老師，給家長交代，所以他被調查了4個月，40件沒有事。後來又檢舉，再檢舉之後也沒有新事證，再調查4個月，4項成立。他們說，如果我們沒有懲處你，家長說我們太偏老師，沒有辦法跟人家交代。要交代。同意什麼？這某種程度也跟法律一樣。我可以想象說，有個法官說，我一定要判你刑，否則我不能對交代。有可以這樣幹的嗎？對啊，那這些調查委員受訓3天，有的人根本沒有法律素養，更沒有道德擔當，拿錢就辦事，上面要我怎麼寫我就怎麼寫，懂意思嗎？那寫了之後，对不對？這老師後來被學校送考核6次退回，論是退回，上面不滿意。到後面計生界上面滿意了，他怎麼辦？他就被折磨8個月。他這個家長檢舉到學校說啊，不然你不當導師好了。那這不當老師，其他23個學校說這麼好的老師，只因為他檢舉就不當老師怎麼辦？所以他們就去聯署說要他回來當。回來當之後又開始檢舉，就這樣檢舉，老師檢舉到這樣子啊！我昨天跟他通電話，他說我還是不想傷害家長。這個家長搞到這樣怎麼辦？那我再講嘛，岡山一個學校的案例，一個壽天國小講了，一個家長檢舉學校4個老師10幾個案件，學校花70萬調查，
只要學校不滿意，就跟教育局檢舉，調回來調查，再跟什麼上面檢舉，再回來調查，再來學校就一直永無止境的調查，調查到後面。但元之在跟這個所謂的這個教育部次長的時候，他說我們有做改正啊，現在這個校事會議裡面我已經做了很多的調整啊，這個校事會議裡面的這個所謂的案件已經比過去少很多，以前是可以匿名，現在不可以匿名了，而且具體的人名、具體的事證，那現在教育的單位我該做也都做了。你聽教育部長在放屁，我這樣講啊，不要客氣講，現在案件少了，第一個是現在分為家長不大檢舉了。第二個，學校不大願意進入校事會議了，因為以前不進入校會，校長就會被投訴包庇、投訴吃案，所以校長與其我校長被家長告，被議員來叫去質詢，不如你老師死，不是老師被懲處啊。再來是老師不敢管了，老師不敢管了，大家都不敢開車了，哪有車禍？現在老師不敢管了，所以現在老師的心態就是三不管心態，我不管了。家長也我管你了。現在老師坦白講實在話，現在老師的工作完全沒有專業的保障，也沒有尊嚴，所以這個工作沒人要幹了。所以現在老師以前是教不嚴師之惰，現在教太嚴師之過。我看到太多越認真的老師越容易出事，因為你管嘛，你管教他怎麼會讓他很高興？那廖老師，我們知道這個校事會議在2020年開始。就之前本來是要去除這個所謂的汰除這個不適任老師，那如果你自己在這個教育界這麼久了，2020年以它為前後，之前跟之後這幾年來，整個校園的氣氛有什麼樣的不一樣呢？整個校園氣氛就是家長的氣焰高漲，懂意思嗎？現在老師的氣焰低落，現在老師坦白講實在話，學校也是說啊，不教沒關係，不要被告就好。對，現在大家都是說。不出事就好，能得過且過。其實他為了辦這個校事會，不是老師處理的才2%，搞到80%、90%，老師不敢管啊。對，所以現在整個大家都繳械啦，聽懂嗎？如果警察去抓壞人，讓壞人不高興，就要被投訴去調查，哪個警察敢抓？現在氛圍在這邊啦。所以現在老師不敢管學生啊，那我們教育有正增強、負增強削弱啊。負增強就是負面的，給他懲處嘛。現在學校沒有懲罰的工具，沒有管教的權利。所以現在學校不管教哦，輔導沒有用啊，所以弄來都輔導啊，大家都是得過且過啊。其實整個教育會崩盤啦，整個第一線的人都不敢做，你想第一線的警察都不敢執勤抓壞人的，治安怎麼會好？是啊，不過元之，你跟教育部有非常一個你來我往的一個對話。剛才教育部講說。沒有辦法，當時這個案子是為了要汰除不適任老師啊。如果不這樣的話，那社會對於這個所謂的不適任老師的怨言很多啊。那我本來就要有一個機制，特別講的，所以在人本的介入之下，就搞了一個這個校事會議啊，它也有它的正面啊。對，當然一定要處理不適任老師。可是剛剛李校長講了嘛，你為了要2%的不適任老師，結果你搞到9%、9、10%的老師受到不白之冤，對，然後搞壞了整個教育的現場。那這個其實是弊大於利，那這個所以應該要修正。校事會議到底有多可怕？校事會議對老師的心理壓力到底造成什麼樣的影響？它的整個程序到底有多麼樣荒謬？因為第一個，現在老師都變成防禦式教學嘛，他現在動輒得咎，所以他今天可能管教了一個學生，然後學生就隨便找一個什麼理由就檢舉老師，然後老師就很容易被進入到校事會議。所以我就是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其實這個對好學生來說是很大的損害，因為好學生就是想要在班級上面好好讀書。像現在韓劇那個《鐵拳教育》嘛，裡面那個部長就講一句話，他就說少數的學生，也許你有其他的管道可以受什麼教育，或者你家庭環境比較好，可是絕大多數的學生，他都是要進入這個義務教育。而我們教育部就是要保障所有受義務教育的學生。你講到這個關鍵，我感受非常的深刻。也就是說，像我們這種出身的，你不可能去念私立學校，你說我們只能去念公立學校。那你念公立學校，所以公立學校的品質對我這一輩，我這個人的一生是有非常關鍵的影響。我的這個，所以我只能受公立教育。那因為有錢人，我當然去念私立了嘛。那可是如果說我今天無權無勢，我只能念公立，但是你公立學校給我的品質是一個叢林教育，那我在這裡我就不能得到很好的教育，我不能得到很好的訓練，不能，那不是把我
你就等於是把這個社會的弱勢學生他的人生全部都毀了嗎？那你把人生都毀了以後，你然後再跟我講窮不能窮教育，苦不能苦孩子，那不就非常荒謬嗎？對，我覺得我舉一個案例啊，一個老師跟我講的哈，他說他有一次在班上一個不注意的狀況下，有一個學生就衝到他的旁邊，然後對他的耳朵大喊一聲，然後他當下第一個嚇到，第二個耳朵完全耳鳴。那當然，他就非常生氣嘛，他就後來就請學務處把這個學生帶離開。那個學生其實是長期去霸凌這個老師，因為她是個女老師，她有時候穿長裙，那個學生就會從後面去踩她的裙子，然後會跟她講一些那種不堪入目的語言。然後那個每一次只要班上這個學生在作亂的時候，那個班級老師就停止教學了嘛，因為就必須要先處理這個學生。那老師在講這一段的時候，他當然有點情緒，但還沒有到很生氣。那後來他哽咽掉眼淚，原因是什麼？你知道？原因是說，他說每一次他有時候看壞学生在做壞的時候，他會瞄到好學生的眼神。好學生其實那個眼神是看着老師，老師不能夠處理他們嗎？學生是那種無助的看着老師，對，我要好好讀書我現在課本打開，我要寫筆記，結果班上就出現這個狀況，我又不能讀書了。然後老師看着學生無助眼神掉眼淚說，我很難過，為什麼現行的教育體制沒有辦法讓我保護這些好學生想要學習的權利？他就掉眼淚。所以其實這個教育制度，包括濫數，包括這些學生無法處理，包括老師沒有教權的結果，是傷害了所有好學生想要好好讀書的權利。那現在該怎麼辦嘞？現在已經爛成這個樣，怎麼辦呢？第一個，這個濫數的問題一定要解決。好，那教育部現在教育部不講，我現在濫數問題解決啦，我現在少很多啦，我現在一定要匿名不能匿名啦，一定要具名啊。對，第一，而且要具體事實。第一啊，他從匿名变得不能匿名也是最近的事情啊，之前都是可以匿名，而且之前的匿名是隨便一個主觀感受就可以檢舉你。例如說，今天我看到有眼神露出凶光，我就可以檢舉他，然後他就被調去校事會議，然後就說，有人檢舉你說很凶，然後什麼你到底凶不凶？是這樣子啊，以前是這樣，後來我們也是跟教育部反映，後來他第一個他匿名改成具名，但是有罪推定的部分還是沒有改啊，就是你還是要自證清白啊。對，這個部分還是沒有改，然後。還有就是教育部的數據是說，我中間有一個不懂是說，你現在要老師，我們看到那個資料，我覺得有點荒謬，是一個禮拜要3天，然後每次都1個2個小時以上，然後等於說對老師來講，本來就時間跟壓力很大。可是我覺得說你在進到了這一個程序之前，你難道沒有一個調查小組嗎？你沒有一個先去理解的小組嗎？如果這個理解的小組裡面或這個調查小組一看啊，這個東西就讓他先過了，就怕是過了就沒有辦法處理。你不可能，怎麼可能說我就算是具名？因為本來家長更不怕具名啊，具名對我來說有什麼壓力？我根本不需要匿名。我家長既然要這樣幹，我就是跟老師幹到底啊。那我匿名是怕我會被報復啊。那老師怎麼可能報復你？所以匿名不匿名，我覺得不重要吧。重要的是你在進入這個程序之前，你怎麼沒有一個篩檢的過程呢？就那個分流機制嘛，有啊。後來他們有提一個分流機制，就是說不要什麼大小案件全部進到校事會議，因為校事會議的調查會比較複雜，也比較久。但是還是會進入校評會嘛。那他無論如何，只要有人檢舉，他就一定要受理。為什麼？因為就像剛剛老師也有提到那個台南的案例，是不是？他就是說一定要給家長一個交代，不然家長就會透過很多壓力一直在跟學校投訴啊什麼之類的。所以學校有時候為了息事寧人，就是一定會針對老師做一些調查，那造成的那個惡性循環就變成說，那老師就防禦式教育，我就什麼都不管嘛，那我不要惹事就好。這個韓劇也有演，管學生不要玩手機，後來被學生報復啊，家長投訴，所以他就變成不要管，那就讓整個教育的環境就變得很傷害。那我講一下剛剛我們講那個校園安全問題，就是國三個案，我現在也有提一個法案啊，就是我是希望說教育部可以成立一個專屬的學校，然後只要經過評估，這個學生他平常是常常帶刀上課，他會影響到其他人生命安全的，應該要有一個會議把他們強制轉學到那個專屬學校，不是轉到一般學校，因為一般學校又變成那個學校問題，是專屬學校。那專屬學校就是以前就這樣，以前就什麼明德中學啊、立德中學啊，可是那個都被認為類似這樣子，但那個學校是他們已經犯法了，他已經比如說已經犯法了，所以他移過去。可是有一些學生，他每天帶刀也沒犯法，就像剛剛講那個國小的，他每天帶刀，小學6年級的學生沒犯法啊，什麼時候犯法？戳人啊，捅人啊，就是有人受傷啊，有人生命受到威脅了，他才能夠移開。那我覺得教育的目的就是要保護
絕大多數人好學生受教權利啊。那假設把這些真的會傷害別人的人移到專屬學校去，他那個專屬學校也是一個學校，他一樣可以受好的教育啊。但是原來的師生就獲得喘息嘛，讓他們可以好好讀書，這是我在推。當然也有人罵我，當然、啊，對對，他罵我說啊，葉元之你又走貼標籤啊，隔離、啊。他說你又走回原來隔離的老路啊，那些學生不是沒有人權嗎？有人權啊，我讓他去專屬學校好好讀書啊。可是我們更要保護的是想要好好上課的多數的學生。我覺得我們的教育單位或者我們的政府要好好的去面對這個問題。你不管你總要是拿出一套辦法。你如果說把让這個校園，我讓我的小孩子去念公立高中，感覺上我就進到了一個野獸叢林，那個这個對整個學校，或是對老師，或對學生來講都是非常不公平的。不過劉老師剛剛講，現在因為這樣的一個氣氛，我們才發現，現在老師的缺額變得非常非常的嚴重。那甚至連台北都有一個校長直接在臉書上說：“我要徵老師，我要徵這個教務主任，我真的已經沒有人可以用了。”對了，因為現在這個環境實在很糟糕。現在坦白講實在話，現在國高中的理科找不到人來教，我寧可去科技廠商啊，我去科技廠年薪200萬啊，我進來這職場年薪60萬啊，還要飽受這些學生的欺凌跟檢舉啊，沒有尊嚴，沒有保障，還要去看身心科，我幹嘛呢？所以現在很多理工科的找不到老師，那很多老師能夠退就都退。那現在我講台北，我那天跟台北的家長，現在恢復管教權的是台北的家長說的哦。為什麼？他們發覺到他們的孩子在學校裡面沒有保障，沒有人管教那些惡劣的學生，所以現在他們的管教權是這樣子。那現在的問題是很糟糕，那問題是台北的老師流亡潮。出走潮很嚴重，所以台北資深的老師能退休就退休，能調動，因為調動是靠年資，所以能走的就走了。那走了之後，台北這個很嚴重，空缺。那空缺之後，新進的老師又很缺，所以現在新進老師要補進來。那這新進的老師啊，我能夠別的縣市安穩，我幹嘛來台北、新北罹難呢？所以台北、新北的可能後來招到的老師，對不對啊？可能又是比較那個後面的老師，對，這樣子坦白講，首都的教育家長看得下去嗎？一個制度搞到這樣子看得下去嗎？你為了現在老師的重點不是要服務班上30個學生裡面28個要讀書的，我就要防範那個不讀書的搗蛋的不要來告我，幾乎大部分心力都在應付這一個。你說現在的特教生是非常的麻煩。現在特教是普特融合啊，很多情緒障礙的有什麼的，他根本沒有到應該有的地方去受應該有的教育，他現在待在普通班裡面，搞得整個普通班亂七八糟。我是覺得這樣子，所以現在師資真的缺乏嚴重。我昨天去聽台南的老師講，他們英語正式老師考不到。我坦白講，台南是台灣裡面對教師氛圍最差的學校。今年台南我們高雄有借聘1/4是台南桃園過來的，我們高雄跟台南結合是2人溪，我都說在北緯38度線，跨過這條線往北的台南叫北韓，那個台南的教育局像東廠，你知道嗎？說台南老師抱怨一大堆，台南的抱怨，我都跨縣市去救援台南的。台南的老師1500個以上加入我們高教產了，因為他們覺得那個工會跟教育局糟得要命。那台南的教育局很糟糕，只要報告寫出來，不懲處老師哦，報告都是不懲處的。裡面有一句話，或許老師有個缺點，有缺點就要懲處啊，就逼着學校要懲處啊，推薦再推薦啊，所以搞到現在老師對不對啊，不大願意教。所以家長權越高漲，教授家長、怪獸家長無法管的縣市，對不對啊？那個老師的逃亡潮特別嚴重。坦白講實在話啦，越都會區的，現在我都可以提醒老師，你如果教到高社區的家長，學生低成就吼，你就準備倒霉。我這樣講懂意思嗎？所以很多老師現在的樣子，那我覺得整個教育搞到沒有人要進來這個教育體系擔任工作，對不對啊？這才是慘的。如果優秀人才不願意進來，現在很多英語老師缺呢，可能只會說英語就可以進來了，因為1招2招招不到啊，不用教師證哦，沒有教育專業哦，你只要大學畢業哦。現在很多學校代課招到30招50招，你看到沒有？一個學校教務組30招招了30次，
現在很多學校開教評的職業介紹，好到1到50招，通通授權你做了，不要再開了。你的卡招不到，很多偏鄉，很多產業的學校招不到老師怎麼辦？那就缺啊，叫老師一直抄鐘點啊，品質沒有保障啊。所以我就覺得現在整個教育，我不知道教育部官員有沒有看到。我要講實在話啦，我們教育潘文忠師專出身。正英要師專出身，這2個師專出身的，把我們的教育搞到幾乎快垮掉、快崩解。這跟鄭英中什麼關係？不是鄭經耀有什麼關係？潘文忠那時候是定出這個校事會議的啦，人本的施壓啦。鄭英耀本來說要改又不敢改嘛，他現在只會這樣子而已。那我覺得你是教育出身的、師專出身的，應該更了解基層教育的苦境。對。但是他們完全無視這些問題的存在，放個教育整個爛、整個崩解、整個垮掉。那現在坦白講，說家長有辦法的送出國也罷，送到私立學校也罷，送到公立學校幾乎是就讓他在這邊。不是，難怪你現在私立學校只要一招生，那個完全爆啊！那個爆，你說真的是因為現在私立學校真的是因為升學，我覺得不是，而是至少私立學校的環境讓我覺得安心啊。我當然我小孩在家都已經畢業了，那我聽你們這樣講，我怎麼敢讓我的小孩去念公立學校？我公立學校，我只要遇到一個學生欺負我的孩子，對不對啊？沒人保護他，那我就送私立學校啊。私立學校可以把學生退學啊，可以不收啊，所以他可以管教學生。至少你要來搗亂的，請出去啊，留着至少裡面公開背。很多家長是覺得不讀書沒關係，不要在學校被欺負、被霸凌就好了。那就逮起就好啊。再給我們好，那原則剛剛講，我們現在剛剛講，我們現在全台灣的這個所謂的代理老師現在就越來越多，然後呢，我們現在在剛剛講根本就招不到學生。那之前提到說，有一個台北的北市的校長，我直接徵求國中的教務主任。那我剛剛講，包括現在理工科根本找不到，物理老師，我今天去這個所謂的這個台積電或怎麼建工，我1年可以拿200萬。可是我在學校再怎麼樣，我就70萬。我70萬，然後你說我有一個社會我有一個很好的社會地位，我有一個這個夢想，我有一個目標，也可以支撐我，也不行。我的地位現在這麼低，搞到窮不能窮教育，苦不能苦孩子，全部都苦了。對，第一個就是說，現在老師的待遇跟業界不能比嘛，所以為什麼物理化學或理工業最缺，或者是資訊最缺，是因為他們去業界上班待遇比較好，所以真的就是剛剛老師講的，找不到那些資訊的老師。對。第二個就是現在老師有的工作太繁重，沒有人要來做。例如說，我舉一個例子，以前叫訓導處啦，現在叫生教組啦，生教組長就都找不到人。那本來學校是這樣子，都是由老師去代理那個組，由老師來去兼組長嘛，或者是主任。那生教組長一開始都沒有人要做，那沒有人要做呢，都找那個剛進來的菜鳥的老師。比如說有個老師他是教數學的，就說你今年數學先不要教了，你先來教生教組長。那如果老師剛進來，如果怕有壓力接，那他就接；如果他不願意的話，那要去找代理老師。然後我有聽過那種代理老師要兼生教組長的，就是招好幾次，招10幾招、20招都招不到。然後最後就是大學畢業就可以來做。但問題是，他大學畢業做，那現在生教組長面對學生家長是很複雜的，你要處理什麼霸凌啊、性平啊各種，你如果沒有受過相關的訓練，你馬上就要面對，有時候也不適應，1個月離開，再去招。再1個月再離開，就一直在不斷的換人，所以有特定的職業或行政職也更難找人。對，那好，然後再一種狀況就是說，其他的一般的老師，好，正式老師，現在是很多正式老師考到的他都不來報到，就是大環境真的就太差了，所以就找代理老師。所以我覺得現在缺老師的問題，第一件事情是真的是要把大環境搞好。所謂的大環境不是單指待遇，而是說你要怎麼樣讓那些年輕朋友他覺得投入老師這個行業是有尊嚴的，教育部是會保護他們的。我來到這邊，就像以前的老師，他那個跟我們互動不錯，他就覺得我為什麼要當老師？因為我跟小學生在一起，我很開心，我作育英才，然後學生畢業之後有成就，還會回來看我，讓我這一輩子都覺得好像我對這個社會或各方面都很有貢獻，也很開心，那才會來當老師啊。如果一個人他進到這個職業，待遇不見得比外面好，同時間他又要受到很多不公平的對待，還要被羞辱。現在的學生還罵老師廢物，然後還說老師你很爛，都不尊重老師，那人家幹嘛要來做老師？可是教育是這樣子啊，如果教育的環境沒有老師，那不是一件非常誇張的事嗎？所以這個問題真的很嚴重。而且你剛剛提到行政部分，我們還看到一份資料是，現在的老師他每天要寫 paper。每天寫報告，
每天這個所謂的整理這些資料，那根本就把它給淹沒掉了。是，所以我們一直在講說應該要行政減量嘛，可是教育部一直講說有行政減量，但問題是大家都會傳很多公文給學校啊，然後老師就要去辦那些公文啊。对，剛剛講。包括今天我上課，然後呢就有個特教生，這個特教生如果被這個評鑑的時候，我每天這個特教生講了什麼話，今天特教生有什麼東西，我要非常這個所謂的清清楚楚一筆一筆的記下來。所以那個光是評鑑就要花非常多的時間來處理嘛。然後另外就是有時候要配合政府的各種政策，然後政府比如說現在要宣導反毒，然後就反正怎麼宣導呢？一定要叫學校宣導，然後學校就要開始做。然後什麼性平，就反正就是會有各式各樣各個部會的所有的宣導的事項都會傳到學校去，所以行政人員光是做這些行政工作其實就很多。然後再來就是老師還要兼導護，然後他有的時候他要把學生先放下來，要跑去外面當導護。然後如果學校有那個營養午餐的話，他還要兼那個午餐秘書，就是他其實要兼很多行政職，所以讓他減少很多時間備課。那我們現在108課綱，108課實際上給老師需要更多備課時間，因為它的主要的訴求是說要怎麼自主學習、多元探索嘛，減少必修課，然後多一些選修課，然後讓學生去探索他的興趣。那老師就不能夠像以前有課本，然後教他要另外去找主題，然後去處理，然後又再加上面對現在的學生跟家長又比以前複雜，所以現在的老師真的壓力還有時間都非常的多。有一個科任老師跟我講哦。他有兼導師，他要7、8點，他要比學生先來嘛，然後他要陪伴學生，有課的時間要上課，沒課時間要備課，然後要陪學生吃午餐，然後就一直弄到4、5點，他一整天都是被塞滿的，他連可能沒辦法休息，然後連可能上廁所時間都沒有，那這個是一個非常大的壓力的環境。好，那如果即便是這樣，讓老師有尊嚴。看到學生開心，學生尊重我，我相信很多老師也會願意。可是現在他那麼辛苦，你還羞辱他，你不給他一個讓他覺得被尊重的環境，那誰要來當老師？所以我認為說這個問題很嚴重，是希望教育部趕快去面對。好，那廖老師，你現在是退休了，你比較一下，現在的環境真的差別這麼大嗎？你剛開始當老師跟現在，如果再讓你選，你還會再當老師嗎？以前我們說要當老師，其實薪水不高，但是得到大家的尊重。很多家長看到老師都是老師好，很尊重。還以前家長說老師，我上錘壓力，你跟他喝我搞。那個老師如果接受這句話，現在都慘了。我現在講吧，所以以前老師其實以前很多老師做到65歲，他真的很有尊榮感，他覺得我還能夠為教育奉獻，我就盡量做到政府不要我做為止。那現在老師對不對？直到50歲或58歲能跑都跑了，有些人還自願離職。現在我跟你講，現在我都開玩笑，那個年輕老師說要做到65歲就送教評會，因為精神異常。哪有人要說到65歲的？所以現在整個環境真的差很多。以前老師那種尊榮感、那種專業的成就，現在都不見了。現在越認真的老師越沒有尊榮感。你看，我們回頭看這林靜茹，這全國大家肯定的名師，要淪落到這邊，教育部前陣在推什麼翻轉教育，很多名師，現在的名師都不敢了，你知道嗎？因為翻轉有創意啊，有創意，有些動機，對不對？如果家長不高興，檢舉裡面按這教學正常化，你就慘了。所以現在整個花了那麼多的，現在老師是覺得都做都錯了，少管比較安全，所以整個氛圍搞成這樣子哈。整個國家的教育，我是覺得是讓人家擔憂啦。那其實坦白講實話，你要說嗎？我3個孩子他都不當老師。現在很多老師其實年輕人要當老師，他說捏死你就好了，幹嘛生你出來當老師？現在已經整個氛圍是這樣子，所以現在以前你看嘛，醫生會教他孩子當醫生，律師會教孩子當律師，現在老師都教他孩子不要當老師，慘兮兮啦。我覺得這樣整個沒有成就感，薪水又差，然後又一直要冒着風險。其實我坦白講實在話呢，科技業都爆肝，很多老師都在憂鬱症。我看很多老師都看身心科啦，那看身心科他又不敢去看，為什麼看了？那家長說：“啊，你去看身心科不是有問題嗎？”所以老師就保持着正向陽光、像太陽的角色。那我如果讓學生知道、家長知道我去看身心科，會不會又來檢舉我？懂意思嗎？哪個家長也讓那個身心憂鬱的老師教？懂意思嗎？所以老師要很硬，所以很苦啦。
工作負擔又重，所以坦白講實話，這個行業實在是不值得。那國家把老師搞到這樣的境界，還不知道改的話，真的是慘啊！所以我最早喊出廢除校事會議，拯救台灣教育，這個不會，台灣的教育鐵定完蛋。好，我們來講，很多在討論台灣進步的一個關鍵，跟當時9年國民教育有關，也就是說。當時的台灣有一個非常長的時間裡面，我是在乎基礎教育的，而且我是不論你貧富高低，你在一個基本的受教權上面，我要給你基本的保障。當然，現在當然講說，我現在有9年國民教育啊，我有12年國民教育啊。可是如果說我們今天的基層教育，你現在聽到的很多的故事，你聽到的很多的狀況，已經是師不師，生不生，也就是多少的老師他沒有他基本的尊嚴，而且他等於是隨時都在一種恐懼，我不做不錯，多做多錯的狀況下。我的教育還有未來嗎？如果台灣的教育沒有未來的話，那台灣還有未來嗎？好，非常謝謝兩位加入我們的討論，謝謝，謝謝，謝謝。各位寶傑朋友圈的朋友，大家好。您對我們的支持，還有您對我們的指教，其實我們都會認真的閱讀，因為您的每字每句都是我們自己反省，我們要自我檢討，甚至我們未來怎麼去調整方向的一個關鍵的因素。所以我們就剛剛講到的，就是你現在的這些留言有什麼留言，那我們可以怎麼樣子來的跟觀眾來進行回答。淑娟說：“支持寶傑及團隊，你們是最優秀的。”非常謝謝您的肯定。當時講說，我們的節目其實還有很多改進的地方，那這種改進也是我們每天都在做的工作。聽後X5R他說，政府部門主管機關應該管理一下，堅決不讓中共產品進來台灣。我覺得應該這樣講，就是現在大家覺得很難思考的是說，我們知道現在有很多的網購，現在很多的網購居然是有很多的中國的網購是這樣直接進来。那你如果說沒有任何的管制，现在很多國家都有管制，我也不理解说為什麼我們台灣在這方面沒有管制。你沒有管制，第一個你的品質，第二個你是對台灣的商業、對台灣的產業會不會有傷害，這都是政府應該面對的問題。Rookwood 0222他說：天佑台灣，感謝寶傑，一起保護台灣，台灣人加油。當我們希望說，在台灣這塊土地裡面，我們真的好好的守護，好好的來保護這個國家。Karen 說：感謝寶傑哥製作這麼好的節目。其實能夠做這樣的節目，其實是我覺得那是一種福分，那是一種福報，我們會非常珍惜。喂，20110他說他看了正習會那一集，他說只有我覺得鄭麗文尖嘴猴腮，面露凶相嗎？對於鄭麗文是不是尖嘴猴腮，我們不予置評。立刻他看了川普無視習近平警告的那一集，他說中國與和平水火不容，要改成這樣子比較通順。也就是說，中國跟和平水火不容。其實今天要追求和平的，其實是台灣。我們從來沒有挑釁過對方。好，剛剛講到的，我們非常認真的來做我們的一個工作。其實我們剛剛講到，我從以前我其實沒有任何政黨，那我也不去標榜這個東西。我只告訴你說，我們現在在這塊土地裡面，我在民進黨跑那麼久的時候，我學會一句話：相信台灣，相信人民，相信台灣，相信人民。這是我做這個節目裡面最中心的思想。